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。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。明星们的真名儿，你知道几个？原来海清不姓海，程毅也不姓程。在娱乐圈中，众多艺人使用艺名已成为常态。这些艺名不仅便于观众记忆，更重要的是他们承载着演员的个人形象。接下来，我们一同揭晓这些明星的原名吧。程毅原名傅诗琪，这个名字既悦耳又富有诗意，宛如女孩之名，与她本人气质相得益彰，充满了文艺气息。白鹿原名本为网名，出道后她决定沿用此名，以便公众实际。在娱乐圈中，获得认可的首要条件是让观众铭记其名，她因此选择保留白鹿这一称谓。舒淇最初以舒淇为艺名，灵感源自琴棋书画这一成语。随后，她的经纪人文俊认为更适合将其艺名更改为舒淇。刘亦菲原名安风，随父姓，直到其父母离婚，她改随母姓刘，更名为刘亦菲，寓意着无需风也能飞翔。谭晶晶这个名字相对普遍，缺乏独特性，而谭松韵则更为独特。其名字中的松韵二字源自白居易诗句松韵图繁听，桃夭不足观，充满了诗意和美感，是一个优美且富有文化底蕴的名字。杨紫原名杨米奥，因父亲期待申奥成功而得名，但此名拗口难记，故在演艺界，众人亲切地称她为小杨紫。随着时间推移，为了寓意她未来能如紫色般灿烂夺目，人们便将紫改为紫，于是有了现在的名字杨紫。罗云熙原名罗毅，同样悦耳动听。不过，毅字常被误读为歌，可能因此产生了不少趣事。后来，公司老板为他改名为云熙，这个名字既清新又雅致，非常契合他的个性气质。然而，个人而言，我仍觉得罗毅这个名字更为大气。这实际上是一个误会。周深在就读高中前，并不知道自己还有个名字叫做周星星。原来，周星星是他户口本上错误登记的名字。由于湖南话中申和星发音相同，上户口时出现了笔误，且未被人察觉。直到他准备考高中时，才发现户口本上写的是周星星。刘诗诗原名刘诗诗，其艺名由导演平江所金在其主演的首部剧中赋予，人们普遍认为刘诗诗这个名字更易于记忆。张艺兴的曾用名略显张扬，以帅字重复强调，虽有些俗气，但无论他叫何名，我们都热爱。相比之下，艺兴似乎更契合他多才多艺的特质。林允这一艺名由模特经纪人所取，早期作为模特的他担心暴露身份，故采用此名。随着知名度提升，他曾考虑恢复本名费霞，但因公众已习惯林允这一称呼而保持未变。吴宣仪原名吴玉婷，略显平凡，但在韩国接受专业训练期间，他选用了更为顺口和富有甜美感的吴宣仪作为艺名。此名不仅易于记忆，还完美契合他本人的形象。张天爱原名张娇，虽名字中透露出甜美，但略显平凡，缺乏独特韵味。相比之下，张天爱这一名字不仅甜美动人，还散发着一种独特的霸气，更加符合他的个人特质。杨超越本名杨凤凰，此名寓意着父母对他寄予的厚望与祝福。他们期盼他能如凤凰涅槃，挣脱山峦的桎梏。最终，杨超越也如愿以偿，成为了一只闪耀的山外金凤凰。张燕之名虽普遍常见，同名者众多，但张馨予则独具一格，温婉别致。其名字散发出的甜美与柔和，仿佛映射出一位美女的形象，令人耳目一新。
毛不易这个艺名源于他初中时自取的网名。后来他参加节目时，节目组误将其当作真名使用，并因此意外走红。任嘉伦，原名任国超，其名字蕴含了父亲对他的深切期望。进入演艺圈后，经纪公司考虑到任国超虽适合普通人，但缺乏艺人特色，便为他取了一个更具辨识度的艺名任嘉伦。孟子义，原名孟非，但孟非之名略显柔弱，故他认为孟子义更贴合其性格。孟子义之名彰显了他清新洒脱、直率豪爽的特点，说话直截了当，行事大大咧咧。朱冬花，初听似乡村气息浓厚，实则蕴含深意。这是朱丹的外公为他所取，因他生于东阳，外公寄望他如当地之花般美丽，故得名朱冬花。然而，朱丹的母亲对此名持反对态度，最终朱丹成为了他的正式名字。杨钰莹的形象与清纯玉女完美契合，相比之下，杨港丽显得较为霸气，少了那份柔美感。因此，从匹配度和听觉感受上，杨钰莹更为合适。辛芷蕾原名辛蕾，进入演艺圈后，由于原名与辛类谐音，为避免负面影响，经纪公司花费3000元为她更名为辛芷蕾。贾玲的名字原本已确定，但她父亲因喜爱《庐山恋》中的张瑜老师，便在她的名字中加上了瑜，成为贾瑜玲。然而，这个名字与贾玲原本搞笑的气质似乎不太相符。在拍摄《烈火青春》时，谭家明导演鉴于李思思这一名字较为平实，便赋予她艺名叶童，因她身上流露出的清新与单纯宛若孩童。阚清子原名刚健，听起来颇具男性气质。父母离异后，他随母改姓阚，得名清子。此名由一位富有文化底蕴的邻居所取，既独特又悦耳。陈妍希原名陈美璇，该名字独具特色，既不俗气也不失雅致，只是发音上稍显生僻，不易流畅念出。胡歌原名胡柯，该名是爷爷所赐。然而，因胡歌在上海话中发音近似妇科，为避免误解，他后来更名为胡歌。张嘉译原名张晓彤，因是家中最小的孩子而得名。进入娱乐圈后，鉴于原名过于普通，他便改用了张嘉译作为艺名。海清原名黄怡，此名由外婆所赐，寓意着他能像演员秦怡一样才华横溢。外婆的期望成真，海清长大后真的成为了一名演员。应采儿原名丁文，较为中性。之后，他遇见了向太陈岚，后者为他起了应采儿这个艺名，既独特又易于记忆。